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会祈祷。今日是十月二十日，箴言三章第七十二节讲：唔通家己看做智慧，要敬畏耶和华，远离歹事。三个来祈祷，爱阮着敬畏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主啊，你是赏赐智慧的源头，令智慧建立地，利用聪明安地天。利用知识，让青烟裂开，让江冲滴落水。主啊，愿在你的面前只有谦卑，只有顺服你的旨意来行。因为骄傲的人没有智慧，谦卑的人要超找到你。因为超找到你的，就是找到智慧。主啊，我常常愚妄来挖苦自己，抓自己最有智慧，总是你爱我知，唔通自己看最智慧，因为骄傲的人要落入陷阱，只有敬畏上主的离开歹事，这趟地调地位，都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门。感谢主是赏赐智慧的源头，咱就时刻用敬畏伊的心来追求咱主，就咱每一天都要充满对天来的智慧，就帮助咱行伫伊的心。耶稣听你。